各位好，我叫立仔，是立法会议员。啱啱有市民找我，他好想认识多啲立法会，等我依家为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啦。嘿，呢个就是位于金钟的立法会综合大楼，是议员议事的地方。首先，我为大家介绍一下立法会的组成啦。立法会的组成。立法会总共有70位议员，每届任期4年，其中35位是由全港5个地方选区选出，另外35位是由29个功能界别选出。他们代表着香港各经济、社会或者专业界别，而立法会主席是由全部议员当中互选一人出任。跟住，我同大家介绍一下立法会嘅职能。立法会职能解说：职能一，制定法律。哇！不论系制定新嘅法例，或者修改同废除现有嘅法例，都要经立法会嘅审议，通过三读程序先可以完成噶。职能二，批准公共开支。立法会负责审核和通过政府提出的财务建议，包括财政司司长每年提交的财政预算案。职能三，监察政府工作。为了确保政府有效履行职责，我们会在立法会会议和立法会辖下的委员会会议辩论和讨论不同民生议题，代表社会各界发声，亦会透过申诉制度等不同的途径监察政府工作。各位市民，仲有乜嘢问题？欢迎随时嚟找我立仔啦！